婆，我想上厕所。我们也想上厕所。连每次我一开车，要么就上厕所，要么就是肚子疼。没有啊。对了，哪个是油门，哪个是刹车？怎么都不坐我的车？不行，我一定要学会开车。我也转不动了。爸，天快下雨了，怎么办啊？我想回去。嗯？爸，你终于来了。老婆，刹车，我会开车了。你们把安全带系上。老婆，你真的会开车了。妈肯定会开车了。对对对，坐好了，走。老婆，你开车慢一点。没事，我会开。妈，慢点。